我的第一句词是什么来着？对不起老师。下一位，谢可寅。需要多余的介绍，你们的信号，你知道这是我们尖叫，总有一天台下你们为我们尖叫。You know it, you feel it, you love it, you got it， 从来不需给你们做什么，这就是我们的舞台。You know it， 不得为我闪耀，小小的我勇敢去闯，用最好的模样去最美的地方，住进你的心里啊。It's okay, it's okay, it's okay. Hey.